可是他噗就风力两方跟你讲。可以啊，挂的地不好，拍到不是很清楚。你不会很拉伤？是因为太靠近了。那给他透气透气一下。关了是哈，不要喝奶了，我就想把它给。来，赶快穿半步鞋，穿半步鞋啦！穿完等下步步进来，嘎，嘎掉了。